今天我们吃羊杂，这是羊肥肠，都拿出来了，然后盖上这个大冰箱，快拿进去吧。今天我们热热腾腾来一碗羊杂汤，这白菜用完就乱扔，羊杂先别动。 再加一会这个羊杂你想怎么做？我们今天做个羊杂汤吃。羊杂汤一点都不适合我的胃。那怎么做适合你的胃呀、啊？爆炒羊杂那不挺好吗？嗯、哦哦，那就爆炒啊！嗯、先切羊肚子，再切点羊心和羊肺，再切点这个羊肥肠，这可好吃了，这大块点。 开始装盘，马上可以炒了。先翻锅，倒油，油多放点，油热了放姜、葱、蒜。火了火了，辣椒干多放点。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。羊杂放，开始火了火了，爆炒。放点生抽，上点颜色。 好了好了，哇，颜色和香味儿全出来了。嗯，放放菜，红的辣椒放。好了好了，家乡的细盐盐放点儿。好嘞，我了完了,了，好了，马上就可以出锅了。来来，快出锅。我最爱吃爆炒鸭子，咋了？哦、啊，好这味道肯定没劲了。 来，快拿上车、嗯！哇，我的快乐又回来了。怎么样、嗯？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那我挺好。嗯，这味道可真没着了，直接上高速了。嗯。嗯。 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，那我挺好？嗯，这样杂配上这个满族卷味道肯定味之了。嗯，嗯。 姐夫，你这厨艺到城里开个饭店都行。关键是我们草原羊杂怎么做都好吃，包炒或者是做羊杂汤都可以，涮火锅或者是跟酸菜炖都行。嗯。